大连鲁迅路九号坐落着一栋欧式百年建筑，这里曾是当年日本殖民中国东北的满铁总部。日本帝国时期的对外侵略计划大都依赖于他的情报机构满铁调查部。全面侵华三年，日本深陷中国战场的泥潭，北进南进的庞大征服计划迟迟难以实施。日本统治集团渴望知道中国不屈不挠的抗战力源泉到底在哪里。1940年3月，满铁调查部给出了明确结论，中国抗战力的据点在农村，对日作战的战力中心是中国共产党组织的民众力量。1941年至1942年，是世界法西斯最猖獗、中国抗战最艰难的时期。1941年6月22日，德国入侵苏联，苏德战争爆发。1941年12月8日，日本偷袭珍珠港，太平洋战争爆发。此时的中国，大片国土已沦陷，日本把在中国占领区变成太平洋战争后方基地的图谋，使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敌后战场地位变得尤为重要。日军集中1/3的侵华兵力和90%的伪军，实施烧光、杀光和抢光三光政策，对抗日根据地进行了最为残酷的报复、扫荡与围困。延安，中国抗战的灯塔，敌后抗战的指挥中枢，一直是日军试图摧毁的目标。抗战期间，延安遭日机轰炸17次，落弹1690枚，延安城内建筑基本被炸毁，仅中共中央机关就损失房屋1000多间。飞机走了以后，我们到现场一看，到处是尸首轰着，有的胳膊，有的手挂在树上。美国记者哈里森·福尔曼在《中国解放区见闻》中描述，在轰炸之后，昔时的延安便成了一座瓦砾堆的废墟了。1941年1月25日，近6000日伪军把河北省丰润县潘家峪紧紧包围，实施了一场灭绝人性的屠杀。日本的把那个孩子低的时候把我枪摔，摔的那个，说实在把脑瓜子都摔碎了，就往枪上，那个脑子他们都吃下的都窜出来，连血带脑子的都那一枪。屠杀持续了一整天，遍地惨死的潘家峪人被烧成焦炭。800多人无法辨认，全村1537人，仅幸存307人，财物被抢光，房屋被烧光。八路军前线记者雷烨赶到被毁灭后的潘家峪，记录下了这惨绝人寰的罪恶。他在照片说明中写道：“听不见昔日的牧羊少年的歌声。”和老人的咳嗽，没有炊烟，也没有灯光。黄昏里，在潘家峪，我们向谁告辞呢？那到了第二天，躲砖抓的人都上来，有亲戚的、没亲戚的、不是亲戚的都来了，在这帮着埋呀。来了都是可拿着康熙头子，那么都烧了呢，连康熙都没有啊，都是外头拿来的康熙头子。
卷上一个人，也卷上人头呢。在惨案遇难者的墓园里，无法分辨的遗体只能按性别大小合葬，男人两座坟，女人一座坟，孩童一座坟，四座大坟收敛了所有冤魂。74年过去，直到今天，伤痛也仍然未能抚平。劫难幸存下来的孩童，健在的也已是年过80的老人。跪在亲人墓前，老人喊出的还是爸爸妈妈。潘家玉惨案只是日寇进行无数次残酷杀戮的一例。潘家玉惨案发生5个月后，记者雷烨也在日军另一场疯狂屠村中为通知群众陷入包围，壮烈殉国。日军在与抗日武装经年累月的交战中，逐步认识到中国抗战的基础是民众，只要有民众，就不能彻底消灭抗日力量。在东北，日军设置大范围的无人区，隔离抗日武装与民众的联系，致使抗联无法再继续战斗。这种办法又被转用到了华北。在这段长城南北50,000平方公里的范围，日寇实行残酷的集家并村政策，杀戮无数民众，制造出严密封锁的千里无人区，强迫140万人迁入所谓人圈。人圈的基本格局如同集中营，周围挖有宽沟壕，高围墙顶架有铁丝网或插满酸枣汁，四角和大门及主要街道建有碉堡，中心建有高大瞭望台，每个人圈只留1-2个大门，由伪军警把守。1956年6月，新中国对铃木启久等日本侵华战犯进行公开审判。这个仅个人记忆至少杀害5470名中国人的战犯，就是残酷无人区计划的制造者。まだその考古は焼き払った焼き払うべき考古は10,000数になると私は考えて、この考古も住民立ち退きの際には自ら火をつけさせるか、あるいは。在华北人圈里，35万多人被虐待死去，千里无人区汇聚成最大的万人坑。在河北省兴隆县蘑菇峪村的周边，几处万人坑零散掩蔽在荒山杂草中，村中的幸存者都没有遗忘过这里。他说：“你四通八路围。”都给难个罪命啊，都到这儿都开始把脑袋给砍掉了，砍死以后直接一觉跟搞坑子里去了，都埋上去了。啊，拿枪打啊，有拿刀砍的，有拿刀砍，有拿枪可突突的。啊，人多了那情况下那都是拿枪打，那可、杀不过来。就这么高小孩子都给突突了，你那多狠呢？你对他有啥时候他恨呢？1941年7月。武汉会战的日军主将冈村宁次被日本天皇钦点北上，成为新任华北方面军司令官。调这位老辣中国通对付华北战场，是日本对中共敌后抗战力重新认识的结果。随着日本战略重点的转移和诱降方针的实施，国民党的抗战在总体上渐趋消极，一方面继续抗战，另一方面实行荣共、防共、限共的反共方针，发动了亲痛仇快的皖南事变，
军长叶挺被扣押，约7000新四军将士牺牲或被俘。从1941年到1942年，华北地区又连续发生罕见的旱灾和蝗灾，华中地区则发生严重水灾，农业生产受到极大损害，天灾人祸。这一时期，敌后抗战陷入极端艰难，抗日根据地面积缩小，人口由1亿下降到5000万以下，八路军、新四军由50多万兵力减至40万，财政经济极为困难。是我们最困难的时期，啊，当时用文学的语言来讲，叫做黎明前的黑暗，最困难了。为了克服严重困难，中国共产党实行了加强对敌斗争，建立33制政权，减租减息，精兵简政，发展生产，整顿三丰等巩固根据地的十大政策，调动一切积极因素，在各方面进行了艰苦卓绝的斗争。巍巍燕山高，萧萧易水寒，英雄武壮士，威震狼牙山。1941年9月25日，在晋察冀边区扫荡的日伪军，把数万军民包围在狼牙山地区。八路军的5名战士，马宝玉、胡德林、胡福才、葛振林、宋学义，为掩护大部队，把敌人引向狼牙山主峰。战至峰顶，面对包围上来的敌人，子弹打光了的勇士砸烂枪支，从峰顶纵身跳下悬崖。日寇在此次所谓晋察冀边区肃正作战后的教训总结中记载，其负责掩护主力退却的部队，即使兵力薄弱，也必进行顽强抵抗。你听到这个闺女儿该走，上姚镇西社村村西的原八路军纺织厂院里，保存着一块八路军烈士的石碑，碑文虽经岁月浸染，仍然依稀可辨。这个是国民革命军陆军第八路军，这个第129师特务团第6连的烈士是王辉同志指挥。在敌猛烈炮火下，王同志率领全烈士兵作此入六八，王同志手印一扣七名，心中所是待王同志何人尝试。侵华日军曾回忆，八路军是不到150米不开枪，在这突发的枪声中，如果不迅速做出反应，那么几分钟后，八路军就会端着刺刀冲到你眼前，他们会无所畏惧向前冲去，宁可让对手刺刀刺进自己身体，也要迎刃而上，刺中对方。这种视死如归的打法，压倒了日寇嚣张的武士道气焰。行った兵隊は八路軍は立派だという。それは 何が立派かといえば、私が聞いたある例で言えば、八路軍をある村で包囲して、これは包囲討伐戦の段階です。包囲討伐した後ですね、追い詰められた八路軍の兵士がですね、この屋根の上に上がって、最後の一発の手榴弾、手榴弾とも言いますけど、手榴弾を持ってですね、日本兵見ろと、ね、我々中国のですね、うん、人民は、日本に投降しないぞって、そういうことを叫んで、それで日本兵が見守る中で自決して、最後の一発の手榴弾を残して自決したそうです。中国共产党领导的这支满身补丁慷慨赴死的抗日武装，
许多战士甚至连刺刀都没有。战前，他们会写下毛子枪换日本的三八式的纸条，挂在红缨枪上，冲向战场。新四军第四师师长彭雪枫曾撰写《论大量使用原始武器》一文，强调原始武器在组织群众抗日时的重大作用。Но снабжение этих партизанских отрядов, в отличие от советских партизан, они осуществлялись за счет японской армии, что партизаны, как говорится, достанут, отвоюют при разгроме частей японской армии, то тем они и воевали. 这个呈 S 型的深深峡谷，两山壁立，绵延数十里，黄崖洞，高悬崖壁半腰。当年在这里，曾建起敌后抗日根据地最早最大的兵工基地。它每年产出的各种步枪、山炮、地雷、手榴弹等武器弹药，可以装备16个团。用彭德怀的话讲，有了它，平地就能腾起一只老虎。黄崖洞是华北抗日战争中间啊武器的主要来源，除了打仗缴获敌人的以外，我们的武器弹药就是要从黄崖洞来。日益壮大的兵工基地成为日军的眼中钉。1941年11月11日，日军7000余人进犯黄崖洞，彭德怀、左权直接指挥八路军总部特务团1000多名战士，与敌人激战8昼夜，创造敌我伤亡6-1的光辉战绩。中共中央军委在1941年的战役综合研究中指出，在各地的历次反扫荡中，黄崖洞战斗应作为1941年以来反扫荡的模范战斗。此时的世界反法西斯战场形势更趋严峻。太平洋战争爆发半年之内，东南亚各国被日本侵占土地面积达383万平方公里。1942年2月15日，近10万英联邦军队在新加坡向日军投降。4月9日，7.5万美菲联军在菲律宾向日军投降。日本法西斯达到对外侵略的巅峰。在中国战场，国民党的敌后游击军降敌部队高达数10万，降敌的将官多达数10名。世界反法西斯战争处境艰难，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敌后抗日武装仍坚持英勇的抗战。八路军总部指挥着辽阔的华北战场，却一直没有专门的警卫部队，所有的兵力都用在了一线作战。1942年5月，日军出动3万多人对太行太岳根据地发动夏季扫荡，企图消灭八路军总部和129师主力。日军经过特别选拔，组成改穿便衣的特别挺进杀人队，在大部队进攻掩护下向八路军总部机关摸去。这是一场直指八路军首脑的绞杀。5月25日，日军将八路军总部、中共中央北方局机关包围。危急关头，左权首先想到的是八路军副总司令彭德怀的安全，强行让彭德怀先行撤离，自己带队向北突围。在十字岭，日军发现左权指挥的总部队伍，立即集中所有火力猛烈轰击。左权将军壮烈牺牲，他倒在如巨梁般
横架于众山之上的十字岭头。八路军总部遭袭，左权等重要负责干部牺牲，是抗战以来八路军首脑机关遭受的最大一次损失。直到三天后，八路军总部才恢复和延安的联系。当人们把左权的手枪交到彭德怀手中时，他仰天长叹。左权曾就读于莫斯科伏龙芝军事学院，长征的时候就是红一军团的参谋长。左权夫人刘志兰回忆丈夫在打百团大战时的样子，她全部的精神都沉浸于这一伟大的战役中，虽有胜利的把握，也仍为行将发生的战役焦虑着，没有睡眠，在屋内，在院中，不停地徘徊。这是左权留下的唯一的一张全家福照片，出生不到百日的孩子，哪里知道，这竟是父亲与他的永别呢？八路军总部被袭后，中共中央提出将总部转移到晋西北，彭德怀经过慎重考虑，仍坚持总部坚守在太行山，并很快得到批准。抗战期间，八路军总部先后迁移60多处，始终靠前指挥在抗敌一线，一步也没有离开过这座绵延于华北大地的巍巍太行。在此时期，华北、华中、华南，中国共产党领导的各抗日根据地军民与日寇进行着频繁而残酷的战斗，承受着巨大的民族牺牲。1941年12月17日，中共中央发出关于抗日根据地工作的指示，号召艰苦抗战的敌后军民长期坚持游击战争，咬紧牙关度过今后2年最困难的斗争。毛主席告诉大家，我们是经营人民战争，我们共产党呢，肯定支持的发包呢，就是人民战争，动员人民，组织人民，武装人民。中共中央决定除保留主力部队外，将其余部队化整为零，深入敌后2人1村3人1乡，发动群众，开展群众性的游击战争。县委书记刘开基一到家叫我们是正义的必胜，群众当时还不信任，说是当时人家日军武器交，见人人我们咱们老百姓谁能不武器，我们早能胜利了。刘开基说是他要怕死了，他要不怕死，他为什么戴钢盔了？这就是这，如果我们必须得对准，不对准就没活累。在共产党领导下，敌后军民实行主力军、地方军与民兵自卫队相结合的武装力量体制，创造了地道战、地雷战、水上游击战、交通破袭战、民兵联防等很多极为有效的歼敌战法，在世界反法西斯的东方主战场创造了独一无二的作战形式。一马平川的华北平原，面对敌人凶残扫荡，抗日军民创造性地开展了神奇的地道战。地道在世界许多地方是人们面对战乱的藏身之地，而在中国更创造出一种人类历史上空前规模的作战形式。日军在地面上拉网，
抗日军民在地下拉网，各家地道打破藩篱，户户相通，村村相连，互为掩护，形成巨大地下网，不但可以防御，更成为让敌人无奈的进攻阵地。河北清苑县冉庄是开展地道战的典型。冉庄的地道设有各种巧妙的机关设施，形成了能打、能藏、能机动的阵地体系。冉庄民兵依托地道，在多次战斗中给日伪军以沉重的打击。侵华日军回忆，我们甚至想要把这些地下道连起来，恐怕能达到万里长城的长度。拥有这样地下工事的冀中地区，成为令日军头疼的地方，这对八路军来说应该是一种光荣吧。1944年12月，美军观察员杜伦上尉亲眼目睹了中国军民神奇的地道实战，此后他逢人便自豪地说，地道战，我是美国军人中第一个参加者。地雷战更使日寇闻之色变，一踏进根据地，就像进入了一个地雷世界，脚下、树上、墙头、门后、灶台、井壁、水下，地雷无处不在，遍地开花。民兵李勇创造的大枪和地雷战术就是地雷战的典范。敌人走过去了，这里也没响，但敌人快过了这个弯了，李勇这才赶紧抓起枪来，朝着头里那敌人棒棒的打了两枪，俺们就早离开了哩，俺不能挂在根儿里，打两枪以后，去把那个都给打死了。敌人就把两边的一趴一扑，两个地雷就没着，擦响了。在白洋淀，白毛巾裹头的雁翎队对敌人打响了水上游击战，无数只插着雁翎载着武装使敌人惊慌失措的鹰牌子纵横在水波百里。山东枣庄，这座有着700年采煤历史的城市，民国时期就是华东地区最大的能源基地。如今，城市边缘巨大的煤干石山，还证明着这座煤城的历史。日本在侵华战争期间，从枣庄掠夺煤炭就有近1300万吨。破坏日军以战养战政策，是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抗日武装一项重要战略任务。鲁南铁道游击队，这支活跃在日军心脏的小型抗日武装，频繁战斗在铁路运输线上，牵制了敌人兵力，阻断了侵略动脉。八路军115师政委罗荣桓在给铁道游击队的嘉奖信中说，你们就像一把钢刀插入了敌人的胸膛。面对敌人的囚笼政策，抗日军民采取敌进我进战略战术，敌后武工队应运而生。应该是拿炮楼的拿据点，哎，有的时候挖地道，有的时候呢利用做买卖打进去了解敌人情况，
晚上呢，就给他爆破，给他炮楼的给他炸。了解好了，就可以呢，叫他上西天蹦了。沁源县是山西长治最西部的偏远山区县，四周群山环抱。1942年11月，日军扫荡后，留驻大队在此建立山岳剿共试验区，妄图实践冈村宁次三分军事七分政治的新阴谋。为把这股敌人挤出去，八路军太岳军区特别成立围困战指挥部，建立轮战队，发动8万沁源人民变县城为空城，决死队、游击队、民兵紧密配合，运用麻雀战、伏击战、破袭战、冷枪战、地雷战等手段，昼夜不停对日寇轮番袭击，把敌人封锁得寸步难行。我们和敌人真的群众的对战，谁有群众谁就能胜利。杀是我们的杀，累是我们的累，我们可以下至敌人嘴里，不能叫他扩散出来。没有人一道服，他就不能生存。就是照片上这样的沁源人，以一场不妥协的围困，在883天内，大小战斗2730余次，毙伤日伪军4200余人，最终逼迫日寇逃离。陈赓将军在日记中留下了关于沁源围困战的生动感想：谁是最后的顽强者，谁就是最后的胜利者。Allowed for an awful lot of experimentation and adaptability on a local level, which militarily meant that small forces could be very, very effective at harassing and causing problems for the Japanese. 在长江两岸坚持敌后抗战的新四军，处于汪伪政权的核心地区，承受着凶险的扫荡和清乡。1941年至1943年，新四军共粉碎日军大规模扫荡清乡达数十次，顽强坚持着华中抗战。刘老庄连是中国人民解放军最著名的连队之一。2015年9月3日，将作为纪念抗战胜利70周年大阅兵受阅方阵，接受祖国和人民的检阅。1943年3月18日，在刘老庄，新四军第三师所属4连为掩护淮海区党政机关和大批群众转移，毅然决定放弃突围，同敌人拼死一搏。从拂晓战至黄昏，4连打完最后一颗子弹，连长白思才命令装上刺刀与敌人肉搏，最后82位勇士全部战死，乡亲们用自家棉被收敛烈士，为他们建起一座高高坟茔。刘老庄人挑出82个子弟接替烈士，组建起新的4连，从此4连被命名为刘老庄连。从此刘老庄人一直保持着到刘老庄连参军的传统。母亲叫儿打东洋，妻子送郎上战场，在当时的各抗日根据地，不分男女老幼，几乎每个人都参加了各种抗日组织，青年男子编入自卫队，妇女参加妇救会，少年组成儿童团。边区人民个个都是拥军之前的模范，
抬担架、救伤员、站岗放哨、送水送粮、缝衣做鞋、当交通员，真正成为八路军新四军的大后方。王二小，这位失去双亲的放牛少年，为祖国慷慨奉献出小小生命，70多年里被一代代少年传颂。他没有照片，模样不详，却在每一个中国人的儿时记忆里闪光。这些本应坐在学堂纯净天真的孩子，和大人们一起承担起民族的救亡。荣冠秀救伤员的这张照片是一个群体的代表，还有他们的很多代表掩映在各抗日根据地的山山水水，他们是中国母亲。在山东省沂南县马木池乡东新庄村，一幢百年老屋里面曾住过一位百岁老人王焕瑜。这位一辈子劳作的沂蒙母亲，眼看着无数年轻的八路军男女战士为保卫沂蒙一片片倒下，留下的可怜遗孤无法照看，他不顾危险，把几十个孩子收养到自己家里。呀，婆婆，那就说我是革命的后人呀，得好好进去看，那时候什么都人人都有，哪个人的话，也是这样的，全方位就是小孩子，不孩子用去。王焕瑜把烈士的孩子交给正在哺乳期的儿媳，让她把奶水让出来。婆婆说，这是烈士的后代，让他们吃奶，让咱的孩子吃粗的。咱的孩子就是死了你还能生育，烈士的孩子死了就断了根了。随着八路军战士的不断牺牲，遗孤越来越多，王焕瑜倾尽全家所有呵护八路军的孩子全都活了下来，而自己的四个孙子却因营养不良相继夭折。依靠人民，发动人民，武装人民进行敌后游击战，是实现持久抗战、全面抗战的重要支撑，是中国共产党的重大战略创新。身处太行腹地的黎城县孔家焦村，三面环山，沟壑纵横，至今仍难以进出。一段祖训传三代、守密70年的故事，一直保存在抗战时期老村长郭建仁家的后屋地下。这个缸原来在这儿的，八路军那个东西都在那个缸下边放着，下面只能伪装，但是有一次一被还挖开过，拿出来就把下边的东西就一刀暴露了。当年孔家焦村作为八路军总部绝密驻扎地的历史得以重见天日。孔家焦村，部队那边啊，军械啊，做军械，收了军械，五箱运来的粮食，这个米是4300斤，300多斤，修麦子8000多斤。这个是这个济南银行的垒堆工程，八路军的第一个银行，济南银行。每一个老百姓都把那个军粮给他们分开保护，分别保护起来。你看，这是这个八路军后勤部的副部长九威龙写给这个
我老爷爷叫郭建银，他是当时是孔家村的村长，写给他的一封信。他当时八月份开的这个生产扩大会，发的表有面田表、土地印口表，都是印给你们的。数百份珍贵文献，包罗了当年根据地的各个方面。至今，光黎城就还存在着近千处根据地遗址遗迹，叙说着当年抗日根据地的苦难与辉煌。建立巩固的敌后抗日根据地，是实行抗日游击战争的依托。这一时期，各抗日根据地逐步建立起严格按原则进行选举的三三制民主政权，共产党员、非党进步分子与中间人士各占三分之一左右，最广泛地代表了各阶层抗日民众。曾任陕甘边区苏维埃政府主席的习仲勋，抗战时期先后担任中共关中地委书记兼关中军分区政治委员、绥德地委书记兼绥德警备区政治委员。他从最基层群众的实际要求出发，大力推进关中和绥德地区的抗日民主政权建设，创建抗日民主示范区。毛泽东称赞习仲勋是一位从群众中走出来的群众领袖。根据地实行广泛的民主，让群众真实见到了从未有过的民主与平等。我在蔡家沟住县长去了，李大爷啊，那时候50多岁，县长大老爷，张县长谁叫你喊我大老爷的？俺没见过县长，就是看着唱戏啊、说书的都是县长是大老爷，咱们是兄弟，不准喊大老爷。我也不是人民的大老爷，我是人民的仆人。我们民主政府，抗日民主政府。日寇重点残酷扫荡下，各抗日根据地陷入极端困难。祖上的说起来，哎呀，最艰苦的老百姓艰苦，部队艰苦，我们到军营被艰苦了，一定要彻底去上，彻底哈都办办，就搞了个各上上。在毛泽东自己动手丰衣足食的号召下，各根据地居民掀起了大生产运动的热潮。大生产劳动中，常可以看到领袖们的身影，他们穿着和群众一样的粗布衣服，吃着一样的粗粮淡饭，一起坐在织机旁纺着棉线，一起憧憬着胜利的未来。抗战时期，八路军援建的最大水利工程张北水渠，至今仍在为当地群众的饮水灌溉发挥着作用。当年在刘伯承、邓小平等领导下，这项水利工程让群众喊出了共产党万岁。经过一年的大生产，解决了根据地的粮食问题，为敌后战场提供了军需保障，也为所有人留下了关于官兵一致、干群一致、自力更生、积极乐观的美好回忆。一段关于这时期抗战军民的回忆，记录了人民对于持久抗战中困难与信念的态度。延安人对于空袭未爆炸弹的处理，有着让敌人目瞪口呆的方式，从炸弹壳里掏出数百斤黄色炸药，一筐一筐地抬下凤凰山，用马车运走。以后
这些炸药当作染料，染出黄色的布匹缝制军衣，炸弹壳敲成碎块，打造了开荒用的掘和锄。1942年春天，为实现党内在艰难时期思想政治上的统一和行动上的一致，中国共产党在全党范围内展开了一次整风运动。通过整风，使全党达到了空前的团结和统一，为夺取抗日战争在全国的胜利奠定了思想政治基础，对增强党的战斗力是一次成功的实践，是一个伟大的创举。Frankly, at the time, you know, so it created a nationalist spirit that carries over probably to today in some ways. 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进入到三年。苏联和美英等同盟国军队相继取得斯大林格勒战役、瓜达尔卡纳尔岛战役等重大胜利，整个世界战争形势发生了有利于同盟国的根本性转折。晋察冀画报1942年创刊于平山县碾盘沟村，一幅幅珍贵的照片展现了八路军在平原、在山地、在丘陵、在湖泊，在一切可以战斗的地方和日军搏斗，兵与民齐心协力，百折不挠，这是任何敌人也征服不了的伟大力量。共产党是全民族抗战的先锋，是团结抗战的模范。共产党领导的敌后抗战是持久抗战的支撑，夺取抗战胜利的旗帜。反法西斯战争度过了最困难的时期，胜利的曙光已经显现。长剑血几道墙，女儿如铁男儿钢，中流击水青天柱，浴火重生立东方，五千年文明不曾消亡，中华民族不畏惧创伤，看我祖先日月辉煌，水桥父亲们像永